接下来谈一谈门控液体材料的选择与设计。多孔膜材料在海水淡化、废水处理、药物制备、石油化工等方面具有广泛的应用。而膜材料啊，在使用中的能耗大、成本高等问题啊，一直是实际应用中急需解决的重要问题。那么传统的膜材料，据我们日常当中啊，很多的水处理这一块的话，我们都是用一些抗污染的多孔的这种膜材料来进行一个净水处理。那么聚四氟乙烯膜的话，由于它的低表面能抗污性能很好，被广泛的应用在我们的工业当中来用于水处理的应用。那么也有很多其他的或聚氯乙烯的话，它们都是一些非常好的这种商品化的多孔膜材料，而且在宏观的尺度下的话，它是非常光滑平整的，它有这些优点。但是我们如果在微尺度、在分子尺度下的话，其实这种膜材料的它的表面化依旧是非常粗糙的。那么这也是带来了它们在作为膜分离过程当中啊，在这个物质分离过程中，它会经常由于分离物质在通过膜材料的时候的话，它会在膜材料表面和内部的话会有大量的残留。那么时间一长了以后，膜材料的孔道就很容易被堵塞，那么造成污染。污染以后，我们知道膜孔塞一污染，它的什么需要分离的时候的话，这个时候它的压力就需要的更高，能耗就越大。那么这样的话，就会直接导致膜分离的效果与降低。而我们的液体门控膜材料，它是将什么将固体膜材料与特定功能的门控液体进行一个复合。那么通过合理的界面设计，将抗污染的门控液体啊作为一种屏障，保护了多孔膜啊免受这种分离过程中物质的污染或侵蚀的同时，由于门控液体啊它是分子级的一个平整的一个性质，所以它带来明显的一个减阻效应，也会大大降低分离物质的过膜压强阈值，从而带来了优异的抗污染节能的性质。那么液体门控膜材料还表现出了不少潜在的应用场景。我们最近刚刚发表了一篇研究论文，就是探讨其在生物医学导管方面的潜在应用。应用导管是插入人体的柔软的管道，那么用于液体引流或者微创式的医疗器件植入，比如用于血液透析的血透管和用于心血管支架的植入的球囊导管以及我们的导料管等。现有的导管的主体管道主要是用聚氨酯、硅橡胶等这种医用高分子材料制备的实体管道，因为它们的生物相容性是很不错的。那么这种导管的话，它是可以实现物质从端口进入，从末端输出。那么这样的医用导管存在一定的局限性，包括它无法与植入环境啊进行一个互动，它缺乏环境的适应性，那相对于功能也是比较单一的，以及因为它在外界材料植入时会引起一些血栓啊、感染等问题。那么为此呢，我们就设计了液体门控膜的应用导管。在液体门控的应用导管中，门控液体啊，它可以动态的变化，使得液体门控应用导管具有压力响应性的自适应平变的功能。而且由于门控液体的表面能极低，它可以降低血液成分的非特异性的粘附，从而具有了抗凝血的功能。那么与传统的应用导管物质只能从端口进入末端出来的这种情况不同，那么液体门控膜的话，它可以在不同的位置啊提供功能性的药物分子的一个定点的一个释放，那么我们认为它是一个全面提升应用导管的功能性和安全性。当然液体门控膜材料作为新概念材料的话，也是刚刚才起步的，那么我们认为它将在未来的五年内的话快速的发展，会有越来越多的新的应用出口。那么特别是在公共卫生、环境治理等领域的话，如废水处理、空气净化系统和智慧城市领域的智能建筑膜材料等方面的话发挥关键的作用。近年来仿生智能膜材料的发展在能源、环境、生命科学等领域有了广泛的应用，例如受电鳗发电启发的仿生纳米孔道膜材料。200多年前意大利物理学家福特从电鳗身上的结构得到启发，发明了最早的电池福达电池。电鳗利用其细胞膜上的蛋白质离子通道和离子泵来发电，放电时电压高达了600到800伏。如今科研工作者在研究电鳗放电的原理后，又研发出了软体电池。这种软体电池十分灵活，
有可能应用于下一代的柔性机器人。又如受皮肤启发的可穿戴传感器件的膜材料，人的皮肤能够快速精准地感受到温度、压力等外界环境因素的变化。受此启发的仿生人造皮肤膜材料有望实现对脉搏、体温等人体生理信号进行实时快速的检测，那么进一步推进可穿戴设备在人体健康评价、疾病前期诊断方面的应用。基于仿生智能膜的研究是一个新兴的交叉学科，融合了膜科学、材料科学、物理化学、工程学以及生物学等。仿生智能膜材料系统的发展有望解决目前膜分离中仍然存在的诸多挑战，比如膜的污染问题、稳定性差、高转折与高通量之间的权衡等问题。在未来的数年中，仿生智能材料将会在传感器、药物缓释、化学检测、微油控、4D打印、水资源综合利用与环境治理等领域发挥十分重要的作用。